如果你要问当年四大天王那么火，他们在一起拍过一部电影吗？答案是有，而且只有一部，它就是《豪门夜宴》。这是一部拍于1991年的大烂片，整部片子四天就拍摄完成，最终票房2200万。不管从剧情还是票房来说，真的是烂片。可是到《豪门夜宴》的目的并非如此，它背后的故事才真正感动人心。就是在1991年的时候，华东地区遭遇了特大水灾，直接导致200万人流离失所。当时还没有回归的香港就积极拨款5000万港元支援，全港随即掀起捐赠救助华东水灾的热潮。当时香港娱乐圈的歌星们举行了忘我大汇演演唱会，很多大牌歌星都参与演出，在10天时间里就募集到了4.7亿港币，相当于当时3亿人民币。而另一边，作为电影工作者的影视明星，他们也想为内地做出自己的贡献，所以他们当下决定专门拍一部电影让观众看电影，然后把票房全部捐出去。这部电影就是《豪门夜宴》，导演是当时非常有名的徐克、高志森、张同祖、张坚庭，编剧也是全明星阵容，王晶、徐克、高志森、陈嘉上。而作为这部片子的演员，真的就像片名一样，全部都是明星，当时基本上知名的明星都有参与，整整有200多位明星参加了拍摄，其中就包括四大天王张国荣、张曼玉、梁朝伟、周星驰、刘嘉玲、梁家辉、梅艳芳、王祖贤、关之琳、Beyond 等等。这部《豪门夜宴》在后来不多人记得，不过但凡看过他的观众都会说，故事烂得视死如归，阵容强得空前绝后。整部电影故事改编自一部50年代粤语片，剧情非常简单，所以4天就拍完了。这么赶工，其实也反映了当时这些明星想要帮助内地的迫切希望。可就是这么一部烂片，却也拿到了6.8分的成绩，在喜剧片中已经是非常不错了。周星驰以赌圣的派头出场，许冠文演的是他经典做半斤八两中的吝啬老板，梁朝伟是辣手神探的造型，肥婆沈殿霞又中了6合彩。最搞笑的是任达华，他前一年因为演香港舞男大获好评，于是在这部电影中演了一只鸭。还有张国荣、四大天王、林祖贤，这些堪称回忆的大集合。不少明星在这部片子中甚至就是路人，不过也算是尽了他们的一份心意。这部《豪门夜宴》也能算得上是港片最后的大聚会，很多传奇明星从这之后就此隐退，而这样大规模聚集如此大量港台明星的电影之后也再没出现。就是这么一部电影，其实深刻地体现了当时还未回归香港的一片赤子之心，粗糙的制作其实代表了他们想要贡献自己力量的急迫心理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再看这部《豪门夜宴》，还能感受到那种同舟共济的激动，而看到其中一些已故演员，心里也不免多了一份伤感。品读影视感悟人生，欢迎关注。